论二首方55首九法14首。论曰：经云五脏六腑皆令咳，肺居外而进上合于皮毛，皮毛喜受邪，故肺独异为咳也。邪克于肺，则寒热上气喘汗出，咳动兼背喉鸣，甚则唾血。肺咳经久不已，传入大肠，其状咳则一愤，甚咳者，其状引腰背痛，甚则咳涎，甚咳经久不已，传入膀胱，其状咳则遗尿，干咳者，其状左胁痛，甚者不得转侧，干咳经久不已，传入胆，其状咳则清苦之出，心咳者，其状引心痛，喉中介如梗，甚者喉闭，咽肿，心咳经久不已，传入小肠，其状咳则使气，脾咳者，其状右胁痛阴引肩背，甚者不得动，动则咳剧，经久不已，传入胃，其状咳而呕，呕甚则肠虫出，久咳不已，三焦受之，三焦咳之状，咳而腹满，不能食饮，此皆聚于胃。关于肺，使人多涕唾而面浮肿气逆也。若顺时有风寒冷人触冒解脱，伤皮毛兼入腑脏为咳上气，如此也。有非时忽然暴寒，伤皮肤中与肺合，则咳嗽上气，或胸胁之痛，咳唾有血者，是其热的非时之寒，暴搏之不得渐散，符结身，喜肺痈也。因咳服温药，可有聚集状热吐脓血，汗出恶寒是也。天有非时寒者，即看40方也。问曰：咳病有时，何谓也？师曰：有风咳，有寒咳，有肢咳，有干咳，有心咳，有脾咳，有肺咳，有肾咳，有胆咳，有厥阴咳。问曰：时咳之症以何为义？师曰：欲与阴咳言不得尽，谓之风咳；饮冷时寒因之而咳，谓之寒咳。心下兼满，咳则之痛，其脉反迟，谓之支咳；咳则引胁下痛，谓之干咳；咳而唾血引手少阴，谓之心咳；咳而涎出续部，止引少腹，谓之脾咳；咳引颈项而唾涎末，谓之肺咳；咳则耳无所闻，引腰并其中，谓之肾咳；咳而引头痛口苦，谓之胆咳；咳而引舌本，谓之厥阴咳。风咳者，不下之，寒咳、肢咳、干咳，次足太冲；心咳，次手神门；脾咳，次足太白；肺咳，次手太渊；肾咳，次足太溪；胆咳，次足阳陵泉；厥阴咳，次手大陵。虚也，此为胸中寒时所致也。当吐之，乃可吐耳。咳加，其人脉弦为有水，可与食枣汤下之，见下第12方。不能握出者，因不受邪故也。流饮咳者，其人咳不得握，饮向上痛，咳者如小儿彻纵状。夫酒加咳者，必致吐血，此作酒及饮过度所致也。其脉沉者，不可发汗，久咳数岁；其脉弱者可治，时大数者死。其脉虚者必善冒，其人本有之饮在胸中故也。治属饮加，上气汗出而咳，属饮加；咳而小便利，若湿逆不可发汗，汗出即厥逆冷。夫病吐血喘咳上气，其脉数有热不得握者死；寒加咳而上气，其脉数者死，谓其人形损故也。脉大而散者，谓气实而血虚。
名曰有表无里，上气面肿间稀，其脉浮大不至。加小青龙汤治咳逆以息不得卧，方见第9卷伤寒上。小青龙汤下以多唾口燥，寸脉沉，齿脉微，手足厥逆，气从小腹上冲胸焉，手足痹，其面吸热如醉状，阴腹下流阴谷，小便难食腹冒者，与桂林5味甘草汤。治其气冲方茯苓4两，桂心甘草各3两，五味子半升，上4味举，以水8升，煮取3升，去子，温分3服。冲气极低而反更咳胸满者，苓甘5味姜辛汤以治其咳满方茯苓4两，甘草干姜细辛各3两，五味子半升，上5味举，以水8升，煮取3升，去子，温服半升，日3。咳满即止而更复可冲气复发者，以细辛、干姜为热药也。服之当遂可，而可反止者，谓之饮也。之饮法当冒者必呕，呕者复纳半夏，以去其水。桂林5味甘草去桂加姜辛半夏汤方半夏五味子各半升，茯苓4两，细辛干姜甘草各2两，上6味举，以水1斗，煮取3升，去子，温服半升，日3。水去呕止，其人行肿者应用麻黄，以其人岁毕，故不纳麻黄，纳杏仁、茯苓、甘五味，加姜辛半夏杏仁汤方杏仁半夏五味子各半升，茯苓4两，细辛干姜甘草各3两，上7味举，以水1斗，煮取3升，去子，温服半升，日3。若逆而纳麻黄，其人必绝，所以然者，以其人血虚，麻黄发其阳故也。若面热如醉，此为胃热上冲熏其面，加大黄荔枝、芹甘5味加姜辛半杏，代黄汤方大黄细辛干姜甘草各3两，茯苓4两，杏仁半夏五味子各半升，上8味举，以水1斗，煮取3升，去子，温服半升，日3。咳而上气肺胀，其脉浮，心下有水气，胁下痛饮缺盆，设若有食者必燥，其人常以服。小青龙加石膏汤煮之方石膏干姜桂心细辛各2两，麻黄4两，芍药甘草各3两，半夏半升，五味，上9味举，以水1斗，先煮麻黄，减2升，去末，下药，煮，取2升半，强者服1升，羸者减之，小儿服4合。重颈治肺胀咳而上气，烦躁而喘，脉浮者，心下有水，外苔同。摄干麻黄汤治咳而上气，喉中如水积生者方。摄干细辛款冬花子丸各3两，麻黄生姜各4两，半夏五味子各半升，大枣。上9味举，以冬流水1斗2升。先煮麻黄，去上末，纳药，煮取3升，去子，分3服，日3。农朴麻黄汤治咳逆上气胸满，喉中不利如水积生，其脉浮者方。农朴5两，麻黄4两，石膏3两，细辛干姜各2两，小麦1升，杏仁半夏五味子各半升，上9味举，以水1斗2升，先煮麦熟，去麦纳药，煮取3升，去子，分3服，日3。则七汤治上气而脉沉者方。则七3斤细切，以冬流水5斗，煮取1斗5升，
去子澄清，半夏、半生，生姜、紫菀，一作子参、白钱各5两，黄芩、甘草、桂心、人参各3两，上9味纳则7之中。竹取5升，镁，服5合，日3，夜1。麦门冬汤下气止逆，治大逆上气，咽喉不利方。麦门冬汁3升，半夏1升，粳米2合，人参、甘草各3两，大枣20枚，上6味，以水1豆2升。煮取6升，去籽，分4服，日3夜1。麻黄石膏汤治上气胸满方。麻黄4两，石膏如鸡子大，农圃5两，小麦1升，杏仁半升，上5味，以水1斗。先煮小麦熟，去麦下药，煮取3升，去籽，分3服。参师用此治，久逆上气，喉中如水积鸣咳者，加半夏、5味子各半升，干姜3类。食枣汤敷有之饮加，可烦胸中痛者，不足死，至100日1岁可与此方。大枣、10枚，大戟、干碎圆花等分，上大戟。干碎圆花捣为末，以水1豆5合。煮枣取8合，去籽，纳药末，强者1钱比，羸者半比，炖服。平淡服而不下者，明淡更加半比，下后自补养，科而饮邪下痛，一时枣汤煮之。温脾汤治食饱而渴者方。甘草4两，枣10枚，上2味举，以水5升，煮取2升，分3服。若咽中痛而生鸣者，加干姜1两。百步根汤治嗽不得卧两眼突出方。百步根生姜各半斤，细辛甘草各3两，贝母、白术、5味子各1两，桂心4两，麻黄6两，上9味举，以水1豆2升，煮取3升，去籽，分3服。古今鹿宴有杏仁4两，紫菀3两。海藻汤治咳而下痢，胸中痞而短气，心中食悸，四肢不欲动，手足烦不欲食，肩背痛，食恶寒。方：海藻4两，半夏、5味子各半升，生姜1两，细辛2两，茯苓6两，杏仁50。上7味举，以水1斗，煮取3升，去籽，分3服。日3，一方5味子。生姜、白钱汤治水咳逆上气，身体浮肿，短气胀满，昼夜已闭不得卧，咽中作水积鸣方。白钱、紫菀、半夏、大戟各2两，上4味举，以水1豆浸1宿，明旦煮取3升，分为3服。治9种气嗽欲死百病方。干姜、半夏、细辛子。晚芍花一作圆花，吴茱萸、茯苓、甘草、干碎、防葵、人参、乌头、大黄、杏仁各1分，葶苈2分，巴豆、农圃、白薇各3分，远志、菖蒲、吴味子、前胡、枳实、蜀椒、皂荚当归、大戟、桂心各半分，上28味为末。蜜丸如吴子大，先10服2丸，日2服，以之为度，不知增之。麻黄散治上气嗽方。麻黄半斤，杏仁百枚，甘草3两，桂心1两，上4味治。下筛，别研杏仁如之，纳药末合。临气上10服1方寸比。19气味下，重服。蜀椒丸治上气咳嗽。太医令王叔和所撰谕。服肾良方。蜀椒5分，乌头、杏仁10，菖蒲10，意云矾10，皂荚各1分，款冬花、细辛、紫菀、干姜各3分，麻黄、吴茱萸各4分，上12味为末。
蜜丸如无自大，木我吞2丸，至20年久嗽，不过20丸。通气丸治久上气咳嗽，咽中腥臭，虚气绞心痛眼疼，耳中嘈嘈，风邪毒注食气，食不生肌肉，胸中膈塞，呕逆，多唾，恶心，心下坚满，饮多食少，恶主淋痛病方。蜀椒2升，饴糖3斤，杏仁1升，天门冬10分，干姜人参各4分，乌头7分，桂心6分，大附子5枚，蜈蚣5节，上10味为末。别治杏仁如之，稍稍纳药末，捣千杵，养以乃纳药末中另调和，含如半枣1枚，日6、7。夜3、4服，以胸中温为度。若梦与鬼交通，乃饮食者，全用蜈蚣，食不消加杏仁5合。小腹及腰痛加天门冬。肚重有风加乌头3枚，附子1枚。立夏后勿加也。有停饮加停利3两。治咳逆上气方蜀椒桂心海蛤各4分，昆布海藻干姜细辛各6分，麦冬10分，上8味为末。蜜丸如无自大，饮服10丸，加至20丸，日3服。有人风虚中冷，胸中满上气，喉中如吹管声，吸气上欲咳，服此方得差。治咳嗽胸胁之满，多唾上气方10，宜作凡食。乌头一方不用，菖蒲各1分，细辛黄环各2分，杏仁款冬花。上11味为末。蜜丸如无自大，每服1丸，着牙上咽之，日5、6服。拒者常寒不止。右方姜汁1升半，砂糖5合，上2味煎姜汁减半，纳糖更煎服之。右方白糖5合，皂荚末1方寸比，上2味鲜微暖。糖令消，纳皂荚末和相得。丸如小豆，先10服3丸。右方酒1升半，浸肥皂荚2挺，精素煮取半升。分3服，7日即如药法。若吐多，以醋饭3、4口止之。右方巴豆泡去皮，勿伤破肉白，饮吞下。初日2枚，2日3枚。右方服芥子7丸，以有酒下之。射干煎治咳嗽上气方。生射干款冬花各2两，紫菀细辛桑白皮附子甘草各2分，白蜜竹栗生。上11味，先以射干纳白蜜，竹栗中，煮5、6沸去之，举6物，以水1升和浸1宿，煎7上7下，去籽，乃和饴糖，姜汁煎如，服如酸枣1丸，日3。拒者，夜2，不止加之，以止为度。杏仁煎治冷嗽上气，鼻中不利方。杏仁5合，5味子款冬花各3合，紫菀干姜各2两，桂心3两，甘草4两，麻黄1斤，上8味以水1斗。煮麻黄取4升，治诸药为末。又纳椒1半斤，白蜜1斤，和纳之中，搅令相得，煎如饴。先10服如半早许，日3服。不知者加之，以之为度。右方治呼暴嗽湿声与出方。杏仁姜汁砂糖蜜各1升，紫菀5味子各3两，通草贝母各4两，桑皮5。上9味举，以水9升，煮取3升，去籽，纳杏仁汁、姜汁、蜜、糖、和搅，微火煎取4升，初服3合，日在夜1，后稍加之，
通生膏方5味子款冬花通草各3两，人参青竹皮细辛桂心菖蒲各2两，杏仁姜汁各1升，白蜜2升，枣膏3升，苏5升，上13味举，以水5升，微火煎，3上3下，去籽，纳姜汁、枣膏、苏、蜜，煎令调和。9服枣大2丸，杏仁引子治暴热嗽方。杏仁40枚，紫苏子1升，橘皮1两，柴胡4两，上4味。举，以水1斗，煮取3升，分3服。苏子煎治上气咳嗽方。苏子杏仁生姜汁地黄汁白蜜各2升，上5味。捣苏子，以姜汁、地黄汁交之，以卷角取之交，右角令味尽，去籽，熬杏仁令黄黑，至如汁，又以象汁交之，卷角往来6、7度，令味尽，去籽纳蜜和，至同气中，于汤上煎之，令如饴，每服方寸比，日3夜1，炊事无地黄汁。右方干姜末5两，椒饴1升，上2味和令调。蒸5升米下，冷，以枣大，含化，稍稍腌之，日5夜2。原花煎制新酒嗽方。原花干姜各2两，白蜜1升，上2味为末。纳蜜中令香和，微火煎，令如糜。每服如枣核大1枚，日3夜1，以之为度。欲利者多服。参师以治冷冻饮料嗽，又治30年久嗽者，以水5升煮原花，取3升去籽，纳姜加蜜和煮，如糜服之。款冬煎制铜钱。款冬花干姜子碗各3两，5味子2两，原花1两，熬令赤，上5味举，以水1斗煮3味，取3升半，去籽，纳原花、干姜末，加蜜3升和，投汤中令调，于同气中，微火煎，令如饴，每服半枣许，日3，至30年咳嗽。或饮或咳，寒气嗽虽不同，稀煮之方细辛款冬花防风子碗各3两，藜芦2两，蜀椒5盒，上6味举。取藜芦先着同气中，次子碗，次细辛，次款冬，次椒，以大枣100枚煎着猪药煎，以水1斗2升，微火煮令之尽，出枣铺令燥。鸡鸣时服半枣，不知名旦服1枚，以胸中温温为度。若强人欲嗽，吐者可小增服之，便吐脓囊果结，吐后勿冷冻饮料时，可欲止药，药是净乃食，不饵，令人吐不止，至30年久嗽方100步根20斤，捣取之，煎如饴。服1方寸比，日3服，外台和1斤煎成煎。以右方子碗2两，款冬花3两，上2味制。下筛，先食，饮服方寸比，日3服，7日拆。右方白蜜1斤，生姜2斤取之，上2味。先称同摇斤2器。纳蜜复称之数，次纳姜汁，以微火煎令姜汁尽，为有蜜斤2乃止。但服如枣大，含1丸，日3服，尽一切杂食，治久嗽不踹方吐使49枚，砂2分，胡铜绿1分，上3味为末。蜜丸如无字大，每服3丸，以粥饮下。日3服，吐令勿尽，即踹。子晚丸治今年咳嗽，喉中哑声一发不得坐卧方。
子晚贝母半夏桑白皮百步射干五味子各5分，皂荚干姜款冬花细辛橘皮鬼都油各4分，白石英杏仁各8分，蜈蚣2枚上16。味为末，蜜合丸如无字大，饮服10丸，日再服，稍加至20丸。崔氏无半夏。设款冬丸至30年上气咳嗽唾脓血，喘息不得卧方。款冬花干姜属焦吴茱萸桂心菖蒲人参细辛芍花各5分，紫菀甘草桔梗防风原花茯苓皂荚各3分，上16味为末。蜜丸如无字大，久服3丸，日3。右方款冬花紫菀细辛属焦桂心菖蒲人参甘草防风石斛川芎当归本白术半夏天雄。中乳麻黄各3两，独活2两，乌头附子原花各1两，桃仁20枚，大枣25枚，上24味为末。蜜丸如无字大，久服20丸，日2服，不知加之。9自服亦得。右方款冬花紫菀干姜桂心各3两，细辛2分，杏仁皂荚石菖蒲乌头各1分，川椒5盒，吴茱萸6盒，上12味为末。蜜丸如无字大，久服5丸，日3夜1。20年寿，不过50日愈，患咳嗽喉鸣上气，服一剂永瘥。治肺伤咳唾脓血，常涩背痛不能食，恶风莫按 KT。足尽寒冷方白椒生姜各5两，桂心人参紫菀各2两，地黄切半升，桑白皮切2升，川芎大麻仁饴糖各1升，大麦2升，大枣20枚，上12味举。以水1斗5升煮麦，取1斗。去麦纳药，煮取3升，分5服。5味子汤唾中有脓血，牵胸胁痛方。5味子桔梗紫菀甘草川椴各3两，桑皮地黄各5两，竹茹3两，赤小豆，上9味举。以水9升，煮取2升7合，分3服。竹皮汤治咳逆下血不息方。生竹皮3两，紫菀2两，饴糖1斤，生地黄切1斤，上4味举。以水6升，煮取3升，去籽，分3服。百步丸治诸嗽不得气息，唾脓血方。百步根3两，生麻半两，桂心无味子甘草干姜紫菀各1两，上7味为末。蜜丸如无字大，每服3丸，日3，以之为度，治上气咳嗽喘息，喉中有物唾血方生姜之杏仁各2升，猪膏2盒，蜜饴糖各1升，上5味。先以猪膏煎杏仁，色黄出之，以指示令尽，捣如膏和姜汁、糖蜜等，合煎令可丸。每服如杏核大1枚，日夜6、7服，渐渐增加之，治一切肺病咳嗽脓血及唾血不止方好酥30斤3变炼，停取凝，当初提壶，服1盒，日3服，拆止。一切药皆不出此神方。右方3炼酥如鸡子黄，是寒温灌鼻中，日2夜1。中乳7星散，一名稀散，治寒冷咳嗽上气，胸满唾脓血方。中乳凡使款冬花桂心等分，上4味治。下筛，作如大豆期，具7星形，以小桶吸取9送下，先10服，日3，不止加之，数事大宴，又云临卧悉服之。右方中乳细辛款冬花天雄紫菀石膏等分，上6味治。下筛，取如大豆期，具如前法吸之，日2，只得10周，
7日嗽愈乃止。若大窦俱不知，小益之，物太多，七星散治30年咳嗽方。款冬花紫菀桑白皮带者，细辛茯龙干各1两，上6味治，下筛。作七星具如扁豆者，以竹筒口当药上，悉腌之，令药入腹中，先10日3丸，凡服4日，日复作七星具，以1卵肉质令熟，以辗转药具上，令药稀遍肉上，仰卧咀嚼肉，细细腌之，令药粒辛辛咯咯然毒瓦斯入咽中，药粒尽，总腌即取菜止。味菜，做之如初，羊、牛、鹿肉皆可，勿用猪肉。制嗽熏法以熟艾薄敷布纸上，指广4寸，后以硫磺末敷布艾上，勿令调匀，以滴1枚，如指长，卷之作10枚。先以火烧柴下去滴，烟从孔退场门吸烟，烟之取吐，止，明旦复熏之如前。日1、2止，自然可拆，得10白粥，余皆忌。又方熏黄1两盐令细，以蜡纸并上熏黄香入，调匀卷之如前法，熏之亦如上法。日1、2止，以土为度，7日将息后，以羊肉羹补之。又方烂青布广4寸，上布艾，艾上不轻凡末，凡上不少熏黄末，又不少盐，又不少齿末。即卷之稍令者，纳造罐中，以纸蒙头，便作1小孔，吸取烟，细细腌之，以土为度。若心胸闷时，略些腌尽止。日1、2用，用3卷不尽，拆。3、7日甚油腻。论曰：凡上气多有服吐药得拆者，亦有针灸的除者，宜身体悟之。灸法嗽，灸2乳下黑白剂各100壮，即拆。又以蒲当乳头周匝为身，令前后正平，当即骨解中，90壮。又以绳横量口中，折绳从脊，9绳2头边各80壮。3抱，3日闭，两边者是口合度，9从大椎数下行，第5节下第6节上，穴在中间，即神道穴。随年状，并主上气，9手屈臂中横纹外骨捻头，得痛处时。4状，上气咳嗽，短气气满，食不下。9肺目50状，上气咳逆短气，风劳百病。9肩颈200壮，上气短气，咳逆胸背痛。9风门热伏100壮，上气咳逆，胸满短气牵背痛。9巨缺，7门各50壮，上气胸满咳逆短气。9云门50壮，上气咳逆，胸臂背痛。9胸膛100壮，不针，上气咳逆。9山中50壮，上气气闭，咳逆咽冷声破喉猜。9天曲50壮，一名天突，逆气虚劳，寒损幽会，筋骨挛痛，心中咳逆，泻注。腹满，喉壁颈向强，肠滞滞血，阴疾鼻衄骨痛，大小变色，鼻中干，烦满狂走益气，凡22病，皆9绝骨50壮。穴在外踝上3寸腕腕中。